这个3分钟多少钱？30，放3分12秒。那拿3个。加特林，我们一人1根嘛，拿4根。这多？奇妙时间这个多少钱35。拿2个。小金鱼10块是吧？来整2盒吧。昨天晚上放完烟花之后，欣欣今天还算信守承诺，已经开始写寒假作业了。这2个小时已经写了7、8页了吧？啊，7、8页，我这8页了9页。你感觉你这一本作业大概几天能写完？我得规划一下什么时候回老家过年。1天。1天就写完了。啊。再过几天我们就回老家过年去了，所以今天我跟老苗打算去捯饬一下自己。老苗去理个头发，我去种个睫毛，做个美甲。我们那边过年是有个习俗的，正月里是不可以剪头发的，所以趁着年前把老苗的头发给他理一理。看过年涨价了，剪头发多少？40。不要剪了，回家我给你剪得了。总感觉我这个头发45不太值。这理发店一涨价，就意味着马上要过年了。因为我刚刚问了，我去做美甲美睫，人家也涨价了。这马上都过年了，老板你给他头发剪得酷一点。去吧，你赶紧去吧。那等会儿你去找我哈。好的。拐45块，平常剪头发都是25块，感觉剪得还行，在他这里一直剪头发。做好了没有？爸爸，没有我也想做美甲。你也想做美甲？你看妈妈做的这个漂亮是吧？我看睫毛做了没有？没有。还没做。哎，这么快？你以为给你理发呀？10几分钟就好了。等一下我给她种睫毛，你来给你女儿做好吗？我给她做。行。不，我要他做，我才不要。人家做是要收你100多块钱呢，你给不给？我做免费的。这粉色都看不出来。因为你这太少了，不少了。该了就看得出来了。我觉得涂红色还好看一点。你的涂到外面去了。干了。这么快啊？刚才已经。我手摸一下啊。哦，还真干了。记住了，你第一次做美甲是老爸给你做的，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感觉我给你做的这个美甲还不错。啊呀，不灵不灵的，哎呀，你爸技术可以啊。好看的。哎呀，干嘛这是？这是月月拿我的手。太幼稚了吧！梅姐做睫毛还要40分钟，我带月月过来买点这个米花糖吃，现炸的。给我装一点吧，这么大一袋才8块钱。人家老板又送给月月送了一根这么长的给他玩，给这老板带一袋。人家还送了他一根长的。什么东西啊？这叫大象鼻子。给我点吃。那我回去了。你回去吧。好。走，月月走。哎，你怎么这么吃啊？我们小时候就这么玩哎。要。走啊。梅姐这个还要一会儿，我先带月月回去，看一下欣欣作业写怎么样了。写好了，我今天晚上带她出去买点烟花。昨天晚上烟花全部放完了。啊？你咋没写字啊？写完了。写完了？哦。你那1本都写完了？啊？不会吧？反正语文不用做，很简单的。这么几个小时就把所有的智力写完了？那这也太夸张了吧！我感觉我小时候写寒假作业那都得写10几天呢。你是什么样，我是什么样，自己不清楚吗？没想到一本寒假作业，我们家欣欣5、6个小时就完成了。现在他只剩下2个手抄报，一个寒假计划表，还有语文的一点背诵没做了。现在我们去买点烟花去，因为昨天家里送的烟花全被老苗抱去放了。买一点，就过年这几天才能放烟花。我带你们去看看我们这边烟花有多便宜。说实话真的很便宜。如果不是说路上人家会查，我都想带一点回去。对，种烟花爆竹。这小彩菊多少钱一盒？10块是吧？10块我拿个5盒。小彩菊很好玩的，小彩菊来5盒。一盒。这个3分钟多少钱？ 30，放3分12秒。能优惠点吗？这个已经很优惠了。这个3分钟挺好玩的，上次我们买过，30块钱也挺便宜的。我们那边我那天问了，路边都要50。那拿3个。加特林呢25。加特林我们一人1根嘛，拿4根，拿4根。放3分0几秒吧。这个奇妙世界，这多少？奇妙世界这个多少钱35。拿2个。老板推荐的应该是错不了的。不是10块钱。小金鱼10块是吧？来整2盒吧。这多少钱？330。这个多少钱？这10块。对。这个送一个吧。
你付个328吧，带个8吧。带个8，哎，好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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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买好了，买好了。330，老板让了2块钱，328，咔咔就是发。然后老板还送了一个窜天猴。是你让别人送的，你能不能少说点话？不能。我让他送，他不也送了吗？哎呀，我他妈一脚蹬死！哎呀，这么多呀！晚上再带他们过来吃个地锅鸡，我们里面加了大肠。今天我亲自给你们下厨，亲自给我们下车。多。我也来翻2下。你可拉倒吧，你坐下，你坐下。就翻2下嘛。哇，好大的锅气啊！这放假了就是好啊，想吃到啥时候啥时候。好久没在这种环境下吃饭了，吵吵闹闹的，感觉回到老家一样。好吃。我也吃皮蛋。密码香。这个我要吃。过年了，张灯结彩过年了。喝了这杯酒，咱们是兄弟，干杯！哎呀，开吃！今天晚上吃铁锅炖是正确的选择。我们再做锅玉米吧，是吧？玉米真好吃。真不错。行了，我们吃饭了，今天就这样吧，来跟大家拜拜吧。拜拜。